这只非洲水蛭被他老婆给绿了。它们是整个鸟类中为数不多的一栖多夫制的物种。此鸟在产完卵之后，便会跟其他雄鸟重新组建家庭，只留下水蛭爸爸独自孵卵带娃。就在2天前，它的幼崽们都已经破壳而出。刚出生的幼崽跟火柴盒一般大小，它们细长的脚爪可以将身体的重量均匀地分布在浮叶植物上，这样便可以在水面上如履平地般的行走。没有妈妈的它们从一出生就学会了独立，它们深入莲花丛中，以捕捉苍蝇为食。渐渐的，它们四处分散，距离爸爸越来越远。虽能自主独立捕食，但对危险却一无所知。一只非洲海雕盯上了它们，独特的眼睛自带偏光视力，可以通过水面的眩光寻找正在移动的物体。一旦发现目标，立马弹射而起。每当水蛭爸爸发现危险时，通常都会召集幼崽躲进自己的嘎吱窝。可这次由于幼崽分散得太远，水蛭爸爸只能发出神秘警报。这是一种神奇的反掠食者本能，收到信号后的幼崽都会定住不动。海雕偏光视力虽好，单看静止的物体还是像瞎了一样。水蛭爸爸只能祈祷娃娃们现在最好待着不要动。可海雕还是发现了什么。水蛭爸爸心想，完了，刚出生2天的孩子就这么被带走了。一声鸣叫却打破了鸟爸忐忑的心，才发现海雕带走的只是一条鱼。危险解除后，鸟爸连忙去寻找四处分散的幼崽，将它们重新夹在嘎吱窝下。随着第3只的进入，现在还剩最后一只，鸟爸一直呼唤，也没能见到它的踪影。这只幼崽躺在水里一动不动，只留下水面上的喙在呼吸。由于全身都浸泡在水里，它无法听到鸟爸的呼唤。然而，鸟爸发出来的一系列声音又引起了水下掠食者的注意。鳄鱼超敏感的皮肤能探测到水面的微小震动。鳄鱼朝着鸟爸游去，鸟爸还在焦急地寻找。终于，它的呼唤引起了幼崽的注意，可它在水里游泳的震动也让鳄鱼发现了它的踪迹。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他成功地躲进了鸟爸的嘎吱窝里。男人带孩子真是不容易。